大家好，我是丽丽。我今天给大家读一个故事，是一次比一次有进步。菜园里，冬瓜躺在地上，茄子挂在枝上。屋檐下，燕子妈妈对小燕子说：“你到菜园去，看看冬瓜和茄子有什么不一样。”小燕子去了，回来说：“妈妈，妈妈，冬瓜大，茄子小。”燕子妈妈说：“你说的对，你能不能再去看看，还有什么不一样？”小燕子又去了，回来说：“妈妈，妈妈，冬瓜是绿的，茄子是紫的。”燕子妈妈点点头说：“很好，可是你能不能再去仔细看看，它们还有什么不一样？”小燕子又去了，回来高兴地说：“妈妈，妈妈，我发现冬瓜的皮上有细毛，茄子的柄上有小刺。”燕子妈妈笑了，说：“你呀，一次比一次有进步哦。”谢谢，谢谢大家听莉莉读故事。好，拜拜。